欢迎收看小翔说足球，我是主持人小翔。北京时间11月29日晚20:20，意甲联赛第九轮的一场焦点大战展开争夺。 AC 米兰坐镇主场迎战来访的佛罗伦萨队，最终缺少伊布的米兰队仍然以2-0的比分完胜对手，将本赛季联赛不败战绩扩大至9场。最新的意甲积分榜上，米兰7胜2平积，23分高居榜首，领先第二名国际米兰队5分，此役对手佛罗伦萨队仅积8分，排名第16位。比赛第17分钟，凯西头球送助攻，罗马尼奥利头球破门得分，米兰1-0领先。第25分钟，萨马克尔斯禁区内倒地，裁判判罚点球，凯西操刀主罚命中，米兰2-0领先。第37分钟，米兰再次赢得点球，可惜这一次凯西主罚的点球被对方门将扑出。下半场一边再战，第53分钟，恰尔汗奥卢的一脚劲射打在了立柱上，此后双方均无建树，2-0的比分一直维持到了全场比赛结束，高歌猛进的米兰再次获得一场胜利。本场比赛伊布因伤缺阵，这也使得外界预测比赛时持谨慎态度。不过23岁小将凯西站了出来，用一传一射帮助米兰取得了胜利，延续了前进的步伐。进球之后，凯西和队友们一起疯狂庆祝乐翻天。事实上，凯西本来有机会再进一球，可他的第二次点射意图太过于明显，被对方门将扑了出来。比赛第68分钟，前拜仁巨星里贝里被替换下场，他一脸无奈地黯然离场，对于佛罗伦萨的被动局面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，毕竟他已经是37岁高龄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由于米兰主帅皮奥利感染病毒缺席比赛，教练组成员博内拉站在场边指挥比赛，但博内拉的指挥可圈可点，继上轮3-1战胜那不勒斯后，本场比赛更是在缺少伊布的情况下获得一场关键胜利，连续两场令人信服的胜利也给了少帅博内拉不少信心。赛后球迷们纷纷调侃着表示，照此下去，主帅皮奥利慌的一批，博内拉麾下的米兰没有伊布也可以踢得这么好，照这么下去，米兰可以争冠。博内拉还是有两把刷子的，在场边指挥也挺有范儿。这篇足球新闻播报完了，我是小翔哥，欢迎点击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见。